可芳、刘冠廷是相差一岁的姐弟恋，两人从台艺大时期就开始交往，随后双双进入演艺圈发展，凭借精湛演技收获各界好评，两人至今已经恋爱长达15年了。并且男方终于趁着七夕情人节向孙可芳求婚，随后刘冠廷兴奋的发文表示，他终于答应成为我的妻子了，大家都有看到我宣告他求婚成功的喜讯。贴文引来不少圈内好友以及粉丝们献上祝福，刘冠廷也晒出了他紧抱着孙可芳的合照，以及女方戴着大钻戒的照片，感性的表示，这些年两人陪伴彼此已久，虽然不知道接下来日子会怎样，但是只要有孙可芳在，一切就都会变得很令人期待。孙可芳也甜蜜回应，笑称自己被抓到了，透露两人除了是无话不谈的好友，也是彼此可以依靠的肩膀。感谢大家一直以来给予低调的小两口空间和祝福，未来也请多多指教，幸福的模样实在太闪啦。you